大家好，我是贝克叔。我们今天要聊的主题是这些机会不是属于我的。为什么要聊这个主题？我才不告诉你嘞！啦啦啦啦，没有啦。会聊这个主题是因为曾经我也有过同样的想法。我想举我的例子来跟你说，你有这样的想法，你并不孤单。大概十几年前，在国小的时候，我在班上虽然也不是很出名，但还蛮活泼外向的，常常出去玩，把自己搞得脏兮兮，对很多事情都不是很在意。但是也因为太小，不会知道有很多东西你拥有什么，你不需要跟大家讲，因为当你做得不好，在别人眼中你就是在炫耀。上了国中，也因为这种个性，到了国二的时候被霸凌。在国二被霸凌到国三的那段时间里，我从原本活泼外向、有话直说的个性，被排挤成了边缘人，不敢与人接触，在班上没人理。动不动就会听到有人在后面嘲笑我，拿橡皮屑丢我头，常常有人把我当沙包打，在他们眼中是觉得好玩有趣，但在当时国二中二病正要犯的年纪，我只想拿刀砍死这群人，可是我不敢，也没有勇气，我只能让自己假装生病，常常不去学校，来逃避这样的生活。我不敢跟爸妈说，也不可能跟老师讲，因为老师也会在班上一起嘲笑我。我从原本在国小很多女生喜欢自己，变成了连跟女生说个话都是个奢求，根本就没人敢靠近我，就怕跟我说话也会一起被班上霸凌。唯一几个抒压就是画画跟跑去泡网咖，对未来的生活完全没有希望，甚至也想过就这样结束自己的生命会不会比较好。我那时候每天都在反省，我为什么会让自己变成这样。在这一年我得出一个结论，做人要谦虚。你有什么料，你在平常为人处事大家都知道了，你根本不需要去大声跟大家说。直到被霸凌的某一天，我常跟霸凌我的其中一个起冲突，跟班上最壮的人打了一场架。我对自己的运动能力很有自信的，大概不到一分钟我就倒在地上，头肿得像猪头一样。我忍了快一年，一直想要复仇，一直都不改。而这次的冲突起因是因为我爸妈被侮辱了，细节我忘了差不多，大概是说我爸妈很下贱，所以当霸凌我的说脸干嘛那么臭，来单挑啊，我毫不犹豫的说来啊。这也是我第一次开始做出我内心想做的选择，虽然之后在家休养了三四天没去学校，但这个小小的选择让我开始内心起了一点微妙的变化。回学校后，原本跟我干架的人关心我，我放下了仇恨去跟他们相处，原来其实他们只是爱玩的一群人，因为看我反应很好玩，所以才做这些行为，之后也没再被霸凌。因为我发现了，其实很多你以为的事情都是因为你脑袋自己去想出来的，别人不一定是这么想，自己很自然的去把这些事情想得很糟糕，所以导致让自己往糟糕的选择去发展。之后跟他们成为朋友，到现在还有联络。而到这边，我也只是从一个边缘人变成了一个正常人。上了高中，我跟人可以正常交流了，除了女人。只要跟女生讲话，我还是会怕，会脸红，会觉得很害羞。也因为以前的那些不好经验，让我一直觉得有些机会不会属于我的，怎么可能会有女生喜欢我？我不敢随心所欲的去跟他们说话，他们像是另外一个星球的生物。从我现在的理解去看，其实有女生喜欢我，可是我跟自己说，我想太多，怎么可能会有人喜欢自己？我错过了很多女生，而当自己去面对自己喜欢的女生，又会下意识的做出很多偶像剧男主角对女主角做的事情，自以为浪漫有趣，这样女生就喜欢你，所以也一再的被自己喜欢的女生拒绝，也不敢随便去告白，连告白都还没发生，喜欢的女生就被同班同学抢走了。我痛苦到我真的很想改变，但是找不到方法，朋友给的建议又烂又没用。直到某一次，我在书店翻到《把妹达人》这本小说，那时候市面上没有什么真的理论在教把妹的书。虽然它是小说，但是我把它当作圣经来看，把小说里面的内容全部写成笔记，做成公式。这也是我第一次认真的去看书和啃书，之后把里面学到的东西用在跟周遭朋友练习和自己喜欢的女生身上，一样还是不停的被拒绝和不停的犯错被白眼。不过经过了有理论的练习，两年多后还是开始有些成果。有人会说我讲话变得很靠北，很讨厌我，有人就喜欢我这样讲话。虽然这之后我确实得到了我想要的女朋友和我想要的啪啪啪之类的，但其实我不快乐。应该说我有个疑问，这真的是所谓的快乐吗？
我感觉我只是假装成另外一个人格去把妹，我其实也不想讲话很靠北，可是不这样讲话好像把不到妹，我一直有出现自我怀疑。虽然在很多人面前你是很有趣，而且很多人也想要可以这样，可是在自己内心深处也知道，这只是学这些理论假装出来的人格，让我拥有原本的我所没有的东西。我真的值得拥有这些东西吗？我去当真正的我，还有人会喜欢我吗？我还可以有资格交到女朋友吗？在交往关系中，也因为自己一直在批评自己的心态，跟当时的女友相处都会发生问题。我一直活在这样怀疑自己的状态中，这些机会是不属于真正的我的。从学迷男方法两年后有结果，之后三四年怀疑自己中，我一直在寻找励志书籍，想要解决我这个疑问。我从第一次接触《把妹达人》这本小说，也开始养成了看书的习惯。也因为得到了成果，在生活不同的面向了解，很多事情你只要选择了，就去行动就好了。可能会发生坏事，也可能会发生好事，这些都会成为生活中的经验。从这些经验去了解自己要不要这些东西，到之后我找到一点模糊不清晰的答案，我开始不用迷男方法去跟女生相处。我算是内化了迷男方法，在互动相处中，我不去思考我这时候是否需要打压对方，应该要干嘛，而只是去互动。我拿出真正的自己去跟女生互动和交往，我开始慢慢不再批评自己，也不会认为自己不值得。而在近两年接触到自然流，更清楚了解我之后感受到的东西，原来有人去把它变成理论了，拜读之后有种模糊的概念被解答了，好像找到真理一样，所有的谜底都解开了。在互动中，我可以去感受到氛围之间更细微的变化，不会活在规则和情绪之中，不知道怎么解答。好了啦，直接把我学把妹的历程都说出来，是因为我一开始也是这样的人。我希望讲这些可以对你有跟我一样经历的人有帮助，不要选择逃避和认为自己永远都这样了。这些机会不会属于我的，因为我不值得。刚认识我的人很多都会觉得你本来就很会说话吧，你本来就很有行动力吧，只是你没看到这之前我做了什么。没有人可以一步登天，是经由不停的做对的选择和坚持自己认为对的东西，让自己去养成习惯，才会到达自己想要的目标。希望这些对你有帮助。今天的话题就聊到这边，那我们下次见啦，拜拜。